别动，行，别动啊，你把东西放下，然后开始结账，结账。不是，我不要结账。让你坐着就不错了，你俩靠哪儿去啊？你点的那是连接以后啊，这个诈骗短信的内容大概是什么呀？就是说，那个说你卡上没有那个核实实名，让你登一个网站去核实一下。你们又怎么通过什么方式发呀？开着车往上跑。开着车。嗯。在哪儿发呀都？不固定。不固定。是全是转。你来过喜之流吗？姓名、身份证号、手机号。那你在一个地儿一般发能发多少条？也不分多少条，他那发的不准。那他那个是显示那么多条，可是他没有不简单，能不能收拾了？那你显示的一般在一个时间段内，比如说你这个怎么去基本上出一趟也得十万八万的呀，就是出去一趟转一圈发十万八万条左右，就是十万条左右呗。对，从什么时候开始干的？从过年，今年过年，对，到现在赚多少钱？给你多少钱了？给了我月里有十万两块钱。还有啊，这个连留点面自己的，这叫啥？